送我来领受上帝的话，记载伫路加福音第16章。路加福音16章，咱为19节来读起。有一个妇人穿紫色甲幼地布的衣裳，逐日车花宴乐。阁有一个乞食名列撒罗，变心生疼。人下伊伫妇人的大门口，爱将妇人倒骹所交留的来毒饱，狗也来治伊生疼的胃。送乡人死，互天使赋予到亚伯拉罕的行程，妇人也是煞埋葬。伫阴间痛苦的中间，行目远远看见亚伯拉罕，佮列撒罗伫伊的行程，就叫讲：我的祖亚伯拉罕啊，可怜我！找列撒罗用指头仔尾温水来凉我的舌，因为我伫这黑暗中真凄惨。若是亚伯拉罕讲：囝，就记得你在生享受你的福气。列撒罗受到艰苦，但伊伫遮得到安慰，也你受凄惨。毋若安尼，伫阮甲恁的中间有大深渊隔的，直到要对遮过去恁遐袂话，对遐过来阮遮也袂话。伊就讲：既然安尼，求主你找列撒罗去阮爸的厝，因为我有5个兄弟，互伊对因做干净，免得因也到这个痛苦的所在。亚伯拉罕讲：因有摩西甲遐的先知通听因。因讲：我的祖亚伯拉罕啊，袂啦！若有人对死人中去找因，因就要反悔。亚伯拉罕甲伊讲：因若毋听摩西甲先知，就有人对死人中搁活，因也毋受苦劝。圣经读到遮。今早起，咱蔡牧师要传讲的信息是将冷淡变做爱，将冷淡变做爱。来，请大家用恭敬的心来领受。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是咱教会的关怀主日，牧师要甲大家做伙分享的一个题目叫做“将冷漠变做疼”。有人讲疼的倒变毋是怨愤，是冷漠。所以，这是咱今仔日要处理的生命问题。要领受上帝话，进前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恳求你，即时甲阮三甲之地，想使阮有智慧，会当晓悟你的话语，也透过你的话语得到更新甲改变。求主你激励阮，互阮会当听你的话，而且照你的话安尼实行。透过安尼来荣光你的名，以及祝福其他的人。恳求主你甲阮三甲之地，阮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圣主的名，阿门。咱首先来看这个图，这个图是一个真出名的一个相片，伊是一个记者叫做 Kevin Carter 伊所翕的。伊有一边到非洲一个国家叫做苏丹，伊看到这个情景，伊就将这个伊看到的情景来翕起来，然后将这个相片的版权卖给《纽约时报》。伫1993年，《纽约时报》将这个相片报道出来了后来这个记者 Kevin Carter 伊也得到迄当的普利兹奖，就是新闻界上界悬的荣誉的这个摄影奖。但是这张图一公布了，这个记者原本的主要的目的是期待大家透过伊的相片，互大家去面对、去关心有关苏丹这个国家所拄到的问题，就是这个国家有战乱、有丧凶、有妖恶的问题。没想到这个相片一播出了，引起真侪人的回响，真侪人真关心这个问题。但是有另外一方面的人，因更较关心这个囡仔到底状况是安怎。所以，因就拍电话去到《纽约时报》去问讲，到底后来这个记者安怎处理这个囡仔？Kevin Carter就对外发表讲，伊当时将这只伫边仔要挺好要食这个囡仔的这只秃鹰来赶走，然后摕一寡水
摕一寡饼，互即个囡仔，然后伊就要赶后一个行程，所以伊有目睭看即个囡仔一步一步爬往即个救济站，所以伊就离开即个现场。伊即个说明你却引起真侪人的攻击，有真侪人讲你看伊遐尼无关心，看对即个囡仔的画面遐尼冷漠，所以大家就将即个焦点刷做攻击即个记者。后来即个记者伫真侪压力下面，伊生活中间嘛拄着真侪问题，了后伊用自杀结束伊的生命。对即个事件的中间，咱看见着真侪人咧攻击即个作者，对即个囡仔冷漠，但总是其他的人嘛将伊的焦点转，就是讲将迄个焦点变做无明。所以后来有人咧访问 Kevin Carter 的即个查某囝，伊的查某囝讲伊的老爸亲像即个查某囡仔倒伫即涂骹即个查某囡仔同款，世界亲像即只鹰鸟，亲像要将伊的老爸拆下落绑。通过安尼，咱知影其实咱有时咧看代志，拢对家己主观的看法咧看，有时反倒当忽略代志真实的面貌。咱是一个冷漠的人，踮伫一个冷漠的世界中间。今日耶稣基督所讲的这个故事，会当帮助咱做一寡反省。耶稣讲有一个财主，穿着紫色的袍甲幼麻地的衫，逐工车花宴乐。伊身躯边有一个乞食，名叫做列撒罗，规身躯生这个皮肤病，常常被人放伫这个财主的门口，为着要得到这个财主桌顶所落落来，而且饼油啊来得到饱。而且毋是人轻视伊尔，连狗仔嘛常常来欺负伊，来治伊身躯顶这个皮肤病。但是耶稣将这个场合来转变另外一个所在，后来这个乞食死去，伊被天使带伊到放伫阿伯拉罕的怀抱中间。这财主嘛死去，但是伊却被送到阴间去受苦。耶稣讲这个故事，互咱有一个反省。耶稣咧讲，其实伫无共款的世界，无共款的眼光咧看代志。耶稣咧讲，世间人所看重甲轻视的是安尼。耶稣是一个讲故事的高手，所以用短短几句话，就互咱明白讲，即个财主甲即个乞食伊的对比。财主穿即个紫色布的所做的外袍，甲幼麻地的衫，这是当时阵只有非常非常好野的人才会当有这种穿插。因为当时要做即个紫色的染料吼，需要真困难得到，爱去嵌落这深海中间，对迄个一寡贝类的分泌物吼中间摕到这个染料啊，所以这紫色布吼是非常珍贵啊，而且这幼麻地的衫吼，这是埃及的手工的作品，所以这是需要当时阵爱开真济价钱才当买到的物件啊，所以咱看到耶稣讲两句话，互咱知影讲，这个好野人是我尔啊好野，而且咱知影当时阵的宗教领袖，因认为讲，一个人若不好野，这是上帝的祝福，所以一般人拢真尊敬这款的好野人。咱来看另外一个人，这个人叫做列撒罗，伊的生命的情况真凄惨，规身躯生这个皮肤病，人无要插伊，伊嘛无法度靠家己的工作来趁钱，所以只好常常来到这个财主的门口，摕这个财主对桌顶落落来的这物件来食，连狗仔嘛来欺负伊。世间人看这是受咒诅，是被人轻视所气杀的，这是一般人的眼光来看这代志。但是另外一方面，咱看见到上帝的眼光无同款。伫上帝的眼光，
这财主一点仔嘛无重要。为什么？咱看到耶稣教互伊一个名，耶稣讲伊是个好野人尔，伊连名都要互伊，而且到最后，伊被带到阴间内底受苦，后悔都袂付。但是咱看见到这乞者，耶稣讲伊叫做列撒罗。列撒罗原文的意思是上帝所帮赞的。耶稣咧讲一件代志，讲这受人轻视、受人弃杀、受人无重视，但是这个人伫上帝眼中，伊原看做是宝贝。别人无要帮赞伊，但是上帝愿意帮赞伊、怜悯伊。所以，如果咱来将这段经文向前去看，伫16章的15节，耶稣捌讲一句话，伊讲：因为人所看重的，伫上帝眼中却是万分的。虽然在上帝眼光甲人的眼光是无共款的，咱即马就要来看讲，为什么上帝无欢喜这个财主？敢是因为伊的产业？其实毋是，伊生命中间有一个真重要的缺点，就是伊对人轻视啦，无关心嘛，蔑视。财主无受上帝欢喜，毋是在伫讲伊试验真济。咱看到圣经中间，耶稣有真济好朋友，拢是好野人。所以财米济少，毋是上帝看人的重点。这财主之所以无受上帝欢喜，是在伫伊生命的态度。伊蔑视真济代志。第一，伊蔑视上帝的律法。这段圣经中间，耶稣讲，伊这财主吼，逐工吼，天天拢吃花宴乐，而且逐工咱爱注意，就是讲，逐工是包含安息日的，表示讲吼，已经吃花宴乐，为着满足家己的欲念，连上帝律法伊嘛无要插啦。伊逐工拢咧吃花宴乐。照你讲，伫安息日，人应该爱安息伫上帝同在中间，重新得到快乐，爱甲上帝亲近。但是已经放荡到连安息日这款的律法，伊嘛无要守。所以伊是对信仰真冷淡嘛，对信仰真冷漠，对上帝律法根本都无要插。这是伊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伊对别人的苦难，伊嘛无关心。咱看见着。圣经中间讲，这个财主吼，这乞者会向人来掠到这个，来送到这个财主的门口口。所以这财主常常会咱看到这个乞者的苦境。其实咱看见着这列撒罗伊需要无济嘛，只要这财主将桌顶的一寡饼油啊，互伊，伊就当得到，会当改善伊的生活。但是这财主，伊无要插伊。伊轻视伊，伊有看到哪当作无看到，这是伊第二个问题。伊对别人的苦难无关心，所以看见到伊第三个问题。咱伫这圣经中间看见到伊享受上帝所予伊的财米，该亲像伊做爱家己，但是实际上伊这款爱家己的方式错误，互伊到落尾失去永远的活命。咱看见着，当然伊尾仔有甲阿伯拉罕一寡对话，其实是有真深的意义。咱另间有机会较来看。但是咱知影，伊最后的结局就是伊失去永远的活命。所以伊因为蔑视上帝的律法，蔑视别人的苦难，到落尾连家己的性命伊嘛丧失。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咱对安尼爱来做几个调整。第一项调整，就是咱来调整咱的眼光，咱来去关注上帝的代志。伫圣经中间，咱有看见到有一个教律法的教师来找耶稣，伊对耶稣讲：“先生啊，我着做啥物才会当得到永远的活命？”耶稣就反问伊讲：“你是教律法的教师哦，安尼律法册顶面讲的是啥物？你怎样解说？”迄人就回答伊对律法真熟，伊就对耶稣讲圣经中间记载讲，你爱专心、专情、专力、专意听主你的上帝，佮爱听厝边亲像听家己同款。耶稣讲，你讲了无对，你着爱照安尼去行，就会当得到永远的活命。所以其实耶稣甲这人的对话，甲咱讲，
两项真重要的代志，有两条听的诫命必须要遵守。第一条就是爱听上帝，关心上帝的代志，咱爱甲上帝建立好的关系。第二条是听厝边啊，听咱四周围所有咱看到的人。啊，这两条诫命是袂当分开的，因为如果咱若甲上帝关系好，咱的确会当知影安怎去甲别人建立好的关系。因为一个听上帝、敬畏上帝的人，伊一定会当甲别人保持好的关系。因为听上帝是一切关怀的基础，然后听众人是听上帝的具体表现。所以这两项是袂当分开的。所以咱第一项，咱爱知影，就是爱关心上帝的代志，关心信仰的代志。其实每一遍礼拜日牧师看大家进入圣殿中间，特别咧领受上帝信息的时阵，牧师拢真感动，因为咱大家拢是用真刻薄的心咧领受，用真敬虔的心咧听上帝的话。但是这也无够，当咱回去到厝里内底，伫咱日常的生活中间，咱犹原爱找时间甲上帝亲近，而且伫咱的生命中间来见证上帝伫咱生命中间的恩典。就是讲，咱常常爱甲上帝建立好的关系，注意上帝的事，这是跟咱的活命有关系。所以牧师期待咱爱常常替咱的教会祈祷，特别咱等的有咱教会其他的牧师，6位牧师要就任，这是一个真重要的时刻，因为咱这个团队要正式来成立，牧师团就是要尽力来帮助大家明白上帝的心意，甲大家做伙拍拼伫上帝国的事工。所以大家爱常常为着这个牧师来祈祷，为着牧师团的合一来祈祷，互咱能共同去追求上帝的心意，然后互咱的教会真正成做台湾社会良心甲愿望。这是咱爱关心的第一件代志。第二项代志，就是咱爱调整咱的眼光，对关心咱家己的代志，扩大去关心众人的代志。保罗同咱讲，咱逐人毋通单单顾家己的事，也爱顾别人的事。伫约翰一书第4章嘛，对咱讲，若确实有一个人讲我听上帝，但是却怨恨家己的兄弟甲姊妹，安尼伊就是讲白贼的。因为伊既然无听迄个看会到的兄弟甲姊妹，伊怎样会当听迄个看袂到的上帝？所以意思是讲，咱对听兄弟姊妹的中间，去显明咱真实听上帝。听兄弟姊妹，听众人，就是听上帝具体表现。所以咱爱关心众人的事，因为咱是活踮伫一个充满苦难的社会。亲像我拄则所讲的，咱是活踮一个冷漠的世界中间，但是听会当超越这的。牧师互大家看一个图，这是有一届我去故宫博物院参加一个皇室的收藏的作品中间内底一幅图，我看到真感动，我就甲大家来分享。咱看到这幅图吼，咱看到这幅图，迄个色调吼，真安尼。讲是一个真偏远的所在，咱看这幅图中间，迄马啊，拢真瘦弱无，土地感觉也无啥物出产，所以咱会当知影了解来讲，迄是一个真丧乡、充满苦难的世代。但是咱看到这幅图的中心是啥？一对爱人，咱毋知因的关系，但是因是三厅的人，因嫁着这威利两个人伫遐相亲。这幅图的作者咧表明一件代志，是一个无愿望的世代，一个充满苦难的世代，只有听会当帮助咱超越的。一对三厅的人，因当克服环境的苦难、困难，去找到迄个愿望。所以，亲爱兄弟，咱知影听有一种真大的力量，会当帮助咱提开抓着咱眼光、咱目睭的物件，互咱能真实看到别人的需要。关心众人的事，牧师有3项提醒。第
第一项就是咱要用敏感的心去观察，人的变化。有的人伊拄着困难的代志，伊无一定会表现出来。但是伫迄个小的所在中间，咱若尽力去观察，咱会当适时提出帮助。这对咱要去关心别人真重要。我记得我伫即个瑞士咧进修的时阵，阮间学校是一个国际学校，有30几个同学，来自10几个无共款的国家。有的国家对真富裕的国家来，有的是对真松乡的国家来。但是阮生活伫一个消费真悬的国家就是瑞士这个所在。所以买物件拢真贵。迄个时阵要联络真无方便，因为迄个时阵佫无啥物网络电话，这物件拢无阮只会当对电脑寄迄个 email 厝内的人。然后佮听好迄个 email 寄来拍电话真贵，要一张电话卡可能台票要800-900块，而且拍无几分钟就无去但是常常有的人对迄个厝内底人真少年，所以阮迄个行政中心的地下室有3台电话我拢叫迄叫做哭泣的电话亭因为入去内底拍电话出来拢会目眶红红我头去讲较有人遐软弱其实我去拍出来拢目眶红红有一遍有一个同学甲我做好，对埃及来的牧师伊的收入无真悬我听讲伊的一个月的社利差不多100块美金尔有一天我就看伊伊平常时拢安尼笑头笑面结果有一天忧头壳面我就去探看卖讲你到底拄着啥物款的代志头起佫无要讲，我就一直来问来关心伊就讲因为伊要来要出国进前有一个未婚妻打订婚伊拍算讲这学业结束了要回去伊个国家甲伊结婚结果平常时寄批互伊可能2-3天就回这个 email 但是有一张批讲寄去1礼拜外还袂回讲毋知拄着啥物款的代志，敢会无爱伊所以就伫遐上东上西烦恼东烦恼西我讲你煞袂拍电话互伊，伊讲迄电话卡伤贵我就想想讲咱对台湾去虽然毋是讲做富裕，但是总是比国家较好过所以我就去买一张电话卡用一个信封来缀咧就送互伊做礼物。伊接到迄种偌欢喜的马上就招我去迄个哭泣的电话亭，讲要做伙拍啦，做伙拍电话我讲你有哪拍若拍春的较让互我拍啦结果伊一拍联络着一直讲讲过佫摕互我讲其实我听无伊咧讲啥但是我讲几句交互伊佫继续讲我看迄个数字一直点讲我迄电话卡我无去但是伊做欢喜的讲了我就讲到底拄着啥物代志伊讲原来因未婚妻住的所在停电停1礼拜外所以无法度电脑拢无法度用电话佫拍会通所以伊足感谢我的就我摸的好佳哉无留金但是伊尾伊送我一领因埃及人咧穿的衫我连讲较穿互恁看对这个代志，我就去体验着讲，真正你爱详细去来观察有时点无要讲其实心内有问题无解决咱既然会当去来观察，有敏感的心去了解伊的需要来伸出援手，会当带伊足大的祝福所以这第一项。第二项就是咱要用同理的情去体谅。咱拄则所看迄个耶稣所讲的故事，迄个财主其实伊毋是无帮助即个乞食嘛，至少伊佫有一寡物件落咧涂骹互伊捡嘛。但是主要是伊拢无去同情对方。如果即个财主伊会当徛伫对方的立场，讲如果我若亲像伊安尼遐尼送香，佫破病，佫遐尼侪人轻视伊，若咱徛伫伊的立场来看，可能即个财主就会当适时互伊帮助。咱常常就是拢无徛伫对方的立场去看代志，直到
咱会轻忽对方的需要。第三项，除了爱有敏感的心，有同理的情，咱咧听人，咧帮助人，爱有智慧啊。有时若无用智慧去做，有时阵会伤害到别人。有时你想要帮助伊伊有可能摕遐钱去做歹代志。咱知影即马骗子足侪嘛。我迄阵伫台南大专中心服侍的时阵，台南大专中心伫迄台南的后火车头无偌远的所在，所以阮常常咧拄着一寡人皮包放弃要买车票转去，拄着遮个人，你都无法度分辨讲这人到底是真的还假的嘛。所以你要摕钱来帮助，去惊伊是要来骗有时你毋是讲互伊骗遐个钱尔呢，伊有可能摕遐个钱去做歹代志呢。所以咱拢爱真细腻，爱用智慧啊。因为我毋惊麻烦啊。所以若拄着即个若要买车票的我拢会送伊去车头，拢来买迄个直达车的车票，搁送伊上车，搁来再见伊若真正无互骗，伊就当得到我的帮助嘛。若钱若我骗，伊就去遐找另外一个人来送倒台人。当然咱咧帮助别人的时阵爱有智慧，因为有时阵咱想讲咱人帮助，结果去伤害到别人的自尊，这嘛是爱注意。所以牧师期待咱大家会当关心正人的事，爱用敏感的心，用同理的情，用智慧的听去帮助，才当真正将咱的听落实。最后一项要甲大家分享的就是咱调整咱的眼光，爱自行去看永远我的代志。这财主拢听家己，拢看起家己的需要，去到落尾伊无法度得到永远的活命。安尼要安怎去关心永远我的代志？其实你只要做好头前两项代志，你关心信仰的代志，关心上帝的代志，佮关心正人的代志，就是对家己生命的关心。拄则牧师讲迄个甲耶稣基督对话迄个经学教师，伊讲你爱尽心尽性尽力尽意听主你的上帝，佮爱听厝边亲像家己。耶稣就回答讲：你讲的是实，你照安尼去行，就的确得到永远活。所以耶稣互咱一个应允啊！如果咱会当听上帝，尽咱的气力去听上帝，佮会当尽咱的气力去听厝边亲像家己，咱就的确得到永远活。这是咱上界大的一个祝福。咱用尽咱一生的气力，虽然咱的人生是有限而且短暂的，但是用这个有限而且短暂的人生，会当去换出一个永远的活命。咱需要听上帝，佮听正人。今日是咱教会所定的关怀主日，咱为着西罗亚诗班以及牧人的事工来关心。西罗亚诗班拄则有报告过，因常常会去到病院、家家的所在去甲需要信仰的人分享。咱支持因，互因做好的事工，像是来关心其他需要的人。我相信透过安尼，咱的教会才做一个敬畏上帝，会当听人，互人得到祝福的教会。咱等下也要举行咱牧师团队的就任，咱常常替咱的教会来祈祷，互咱的教会真正会当荣光上帝，祝福人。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感谢你大的恩典。阮真实感谢你，你伫万百姓中间拣选阮，成做你的囝儿甲查某囝。阮有福分会当怜悯你，有福分会当利用阮短暂而且有限的人生，去追求永远活的愿望。求主赐福保守看顾阮，上人教会每一个兄弟姊妹，互阮拢会当敬畏上帝，拢会当听人，透过安尼来得到祝福。阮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